看一下网页内容区，他说网页内容区需要包含下面的资讯呢。他说预设网页就是 main，也就是我们现在要开始来做 main 了。那 main 这个状况呢，需要一个校长预照，然后呢再这些字。他说网页的背景图片呢是0101，也就是他需要一个背景图片。好，也就是他现在要做的是 main，而不是框框哦。这框框永远是空的哦，等着人家进来哦。这算一个门哦，好，算一个我们的大门哦。这框框你不要去动它，它只是靠连接的，要开门让它进来的。所以呢，我现在滑鼠呢就到档案的地方去把 main 给找出来。我现在要做 main，好，main 在哪里呢？main 在 web，应该是在 web 底下吧。找一下 main 吧，main 在哪里？哦，在上面，好，刷了两下。好，我们刚刚一直在做的是 index，现在要来做 main 的。我说过，我如果看到这个东西，我会看得很不舒服，所以我会希望说呢，在 HTML 的页面属性的地方呢，我会希望外观的地方先把它用成00，对不对？好，然后这一题它有告诉你哦，这个网页的背景图片是0101，所以刚好在外观的地方有个背景影像，好，或者是说，诶，它告诉你是背景的颜色，你也可以去改它。可是他现在告诉你的是背景影像，所以去改一下背景影像。他需要的是竹蜻蜓，按确定，好，按确定，大概就长这样。好，接下来他说什么？他说呢，将图片的0101、0102跟0103做影像合成。0102就是只有校长而已，0103就是背景图，把它合成成这个东西而已。好，他告诉你哦。图片中的大小、位置、图片宽高都不变动，做好之后变成这个样子。好，然后呢？所以我现在在做 PS 哦。那我如何将这两张图片把它用成一张图片呢？那我先去开0102跟0103。好，档案开启，0102跟0103按 Shift。按开启，它两个都一起开启的。好，我们先去看一下0102校长。那我就要想办法把校长后面的背景给弄掉，然后呢，等一下呢，复制过去就好了。记不记得我们刚刚的那个 logo 也是这样做的？我们刚刚 logo 不也是这样做过来的吗？对不对？所以0102，我们想办法把它怎么样，把它给弄过去。所以一样，滑鼠呢，按一下魔术棒，按一下魔术棒，同样的增加到选取范围，就是一加一加一。这样懂吗？好，点它一下，再点它一下，再点它一下，它一直加，一直累加，有没有看到？一直累加。好，再点它一下下，哎呀，不小心弄到了，再一次哦，不可以点到外面去。好，再点一下，哎，这个地方再点一下下，哎，差不多了嘛。好，我又忘记把它先解锁了，没关系，刷了两下先解锁，按确定，确定之后 delete 掉，这样就可以啦。那同样的，我们就复制图层到哪里去？到0103呢？就是到那个背景图里面去啊，按确定呢、啊，那我就去看一下0103，这样不就好了吗？OK，那我就可以怎么样另存新档喽？哈、哦，就0103，你还是不要去破坏它，你就是一样另存新档。你记得哦，你每次用 PS 做的话，它就会用 Photoshop 做它的格式就会存成 Photoshop。可是你千万不能存成 Photoshop，为什么？这样的话变成你的电脑，你不论哪一台电脑都必须要有 Photoshop 你才能开，这样懂吗？况且，我们的题目也要求把它合成图片，成为 JPG 档，所以你要记得格式的地方一定要改成 JPG，JPG 就 JPEG 这个地方，没有 JPEG 里面有 JPG、JPEG 跟 JPE，这样懂吗？好，然后呢，请你不要覆盖档案哦，题目叫你存什么档你就存什么档，要是没告诉你，随你高兴。可是原始的没有动到的档，你都不能去碰它哦。这懂意思哦，他叫你把它存成0104，好，就0104，好，那你就储存啦、啊，哦，按确定啦、啊，这懂吗？那其他的，等一下你要关的时候，麻烦你都不要存起来哦，哦，可是问题是你在考试的时候，如果那个电脑考试的电脑应该会好一点，所以你不关起来也无所谓。啊，不然等一下你要发现有问题，你要重做也很麻烦，所以这都可以不用关，到时候缩小就好了。听懂吗？所以我们现在就已经做好了0104，对不对？好，他告诉你呢，在这个 main 网页当中要插入这个合成图啊。他也告诉你宽200、250，高250，替代文字是科技高中校长。嗯，你要在那边改，或者是在这边改，我都无所谓。好，滑鼠放在这边呢，
画到这边来，先让它自中，对不对？替代文字是科技高中生，那就先让它自中吧。好、哦，它因为我看参考答案是自中啊，好、哦，靠上自中，那你就在这边改，滑鼠放在这个地方，对不对？好，格式先让它对齐，让它自中，对不对？先让它自中之后，哎，回到 CSS 的样式来，好不好？回到 CSS 的样式来，然后让它自中之后呢，麻烦你怎么样插入一个影像。好，那个影像呢，就是我刚刚做好了0104。哎，我刚刚做好零一零啊，在这边，好，你确定？啊，替代文字叫什么？叫做科技高中校长。好，把它打下来，科技高中校长。好，其他的宽跟高，好，我们现在确定。确定之后，点它之后，这个地方可以改宽跟高啊。好，这边改也可以啊。哦，就是你刚刚那，你刚刚在那个地方改。也 OK，这边改也 OK，随便你。好，你要在 PS 档改也 OK，这边改也 OK，这边直接改 up 250，然后高也是250。好，你要记得先解锁才能够改哦。好，250乘以250，替代文字做好了，OK，打个 Enter 下来就好了。好，接下来他要说什么？他说呢，网页内的图片下方输入校长的话内容如下，以每个字为扣分单位，扣分无上限，也就是你要打这些字。那这些字呢，它告诉你哦，网页的图片跟文字的间距为两个空白列，所以呢，这个东西打好之后打个两个空白列下来，然后呢，它说间距要空两个嘛，所以你要打三个下来，中间才会空两个间距嘛，对不对？然后之后在这个地方开始打字，这样的吗？好。哦，字打好，对不对？好，中间空一格，空两格，第三格才开始打字。好，那你打好之后，麻烦你跟着题目一样哦。我再把它放大一点点。好，嗨，欢迎加入国立科技高中。这个地方要打一个 Enter。好，千万不要打 Enter 哦，麻烦你打 Shift Enter，因为 Enter 的话，变成每一行跟每一行会太大，不然我们现在看哦，打一个 Enter 再下来，懂吗？好，如果呢？如果我打 Shift Enter，然后复原哦，你看这个中间空那么大哦。如果我打 Shift Enter 呢，我复原一次，我打 Shift 加 Enter，这样的话是不是没有空那么大？那这样是不是比较符合我们课本的要求？哦，好，接下来呢，宽阔自己的视野，一样哦，Shift Enter 下来，接下来呢，选择一项你喜欢的投入，好，Shift Enter。没做好吗？选择一项你喜欢的来复原。选择一项您喜欢的，在这个地方 Shift Enter。好，您会获得一阵一阵的惊喜。Shift Enter。哇，没弄好。好，滑鼠放在这里，Shift Enter。好，大概就是长这个样子。好，题目要求是长什么样？文字大小是24，标楷、粗体、斜体。颜色是蓝色，水平自动对齐。好，前面四个零，两个 F。好，框起来，框起来，我要做什么动作？我框起来要做新增 SS，CSS 规则。把它缩小一点点。哇哇哇，不行。好，新增。好，你记得在 CSS 里面哦，编辑一下规则。好，记得只要是文字的话，你的选取器的类型呢，我。建议你就是类别，不然就是 ID，好吧？好，你的名称呢？随便你打，比如说这是 main 啊，main one、main two，好，说社长的话，可是一定第一个字一定要是中文字，一定要是英文才可以。好，你就打 M one，好，随便你打 M one 也可以。好，既然确定，那我就可以开始来设定哦。题目要求标楷体、粗体在这个地方，好，这是斜体，这是斜体。Italic 是斜体的部分，好，现在要讲粗体。粗体的话是在哪里？就这个地方啊，粗体就直接按这个就可以了。好，这代表它粗体的意思。好，size 呢是24，颜色呢是蓝色。好，你要么直接打，要么我知道这是正蓝色，正蓝色就是00F 就指的就是正蓝色。好，就这样子吧，按确定。那这样我们 main 都做好了，这样懂意思吗？好，你可以预览一下下，有没有看到 main 做好了？好，其实你要更清楚、更简洁的预览是要在这个地方做预览，是要在 index 的地方做预览。来 index 哦，好，我预览看看，暗示，有没有看到？
我们明明没有在那个灰框里面做，可是灰框，我明明就在 Mate 里面做，可是我为什么跑到 Index 来？因为我那个黑那个灰框，我就预设它的预设网页 SRC 就是 Mate，记不记得？我本来在预设网页是在标签检视器里面有一个。你要去点它，点它，然后去点一下标识检视窗里面的属性，有没有看到？我本身的 SRC，我的预这黑框框的预设网页就是 main，所以我只要一 main 一做好，它自动就跑进去了，这种意思哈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的 main 也做好了，我们六做到七了，七也做好了，所以这时候我们要 save 哦，啊。接下来换你们做喽。